咱伫副歌的前面那个音是4拍，可是因为它都是弱起，前面的句子都是弱起拍子，所以很容易让我们就会在第4拍就会把它唱出来。那刚好他的钢琴伴奏又多了一个第4拍，刚好是我们下面俄勒的音出来，所以会让我们有一些的误会。所以请你看好，那你一定要4拍，好不好？好，再来第3站，本来路之情人来，好景南北满带，南路边牧种种无分，灵灵我的心。2、3、4，乐基督。好，咱搁来唱第1节，因为时间的关系，咱就来准备3个来敬拜主，吼。来第1节，咱搁唱一摆就好，便来。将主听拄行也为笑，主之当时正做一个无论风光。来，2、3、4，乐基督十架好难好无。大家平安啊！跟你的身边的讲啊，很高兴在主日一起敬拜神。好啊，来提醒大家哈，大家行动电话请关机啊。我们邀请线上的弟兄姐妹一起准备心，一起来敬拜。
全地就向耶和华出欢喜的声，恁着欢喜的心服侍耶和华，唱歌来到伊的面前。你着知耶和华是上帝，咱是伊创造的，咱也是伊的，咱是伊的百姓，也是伊草场的羊。用感谢入伊的门，用懊恼入伊的院，着感谢伊，懊恼伊的名，因为耶和华是好，伊的慈爱到永远，伊的信实到万世代。这时，请咱做伙来吟诗懊恼上帝，圣诗309首，圣诗309首，懊恼全能上主，请起立，咱来吟全首。咱犹原徛地，同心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圣母玛利亚出世，伫本场掠倒人来受苦，顶十架死埋葬，落墓。第三日对死人中复活，
就天打坐全能的爸，上帝大名，伊要掠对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共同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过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这时，咱同心来启用启文第9篇，启文第9篇也是诗篇24。请咱点开新圣经的后面，现场我来启，请兄弟来用。地甲地上的万物拢属上主。世界甲踮伫遐的画面，拢相属伊。伊甲地放伫大海顶面，将地基下伫深海。什么款人会当上上主的山？什么款人会当入伊的圣殿？就是手清气、心纯洁、无拜偶像、无随便咒詛的人。这款人会受上主的祝福。上帝要拯救伊，宣判伊无罪。这款人找求上主，到雅各的上帝面前来朝见伊。城门啊，着拍开；永远的门啊，着大开。一声荣耀的君王要入来。这位荣耀的君王是什么人？是强国勇的上主。一声。伊是百姓的上主，城门啊，着拍开；永远的门啊，着大开。一声荣耀的君王要入来。这位荣耀的君王是什么人？是万军的统帅上主。一声，伊是荣耀的君王。这时候，我们一起来低头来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普天之下，万族万民都要向你来敬拜赞美。南洋教会弟兄姐妹在你面前，要全心全意的敬拜你，享受你为我们今天所预备的主日。我们赞美你，是要看见神的荣耀、神的能力、智慧和良善。主啊，我们是属你的子民，看到你伟大的奇妙，我们也看到自己的渺小。主啊，帮助我们心中的困难能够转向神，挪去我们自我为中心的私欲，能够看见神美好的心意。感谢主，你拯救我们的灵魂，使我们有永生的盼望。我们感谢主，你赐下圣灵，使我们活在你的引导当中。感谢主，因你是全能全知的上帝，让我们更有信心来面对明天。我们感谢主，因你是怜悯医治的主，使我们的心常被安慰，肉体得以健全。求主唤醒我们的灵，让我们立志追求持续读经祷告的生活。求神挪开一切阻止我们每日亲近你的人事物，在你的话语里，我们找到力量，找到方向，找到平安。主啊，如果弟兄姐妹当中有任何缺乏，求主丰盛供应；如果我们当中有迷失的，求主的爱再次吸引他们归来。
如果我们当中有疾病的，求主亲自来医治；如果我们当中有信心软弱的，求神坚立他们，使他们刚强壮胆的心；如果我们当中有生活遭遇极大的挑战，求主亲自为他们开路、引导、扶持；求主的大能披覆在心灵软弱的人身上，因为主说：“我的恩典够你用，因为我的能力在你的人的软弱上显得完全。”谢谢主，求神赐给林耀新牧师有智慧的言语，把你的话教导我们。我们今天等候你，求你向我们每个人说话。愿我们今天在礼拜当中与你相遇，听见主的声音。我们这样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这时咱来讲听上帝的话，伫圣经马太福音第6章第9至13节。所以恁着安尼祈祷。阮的天父，愿你的圣名受尊崇，愿你的实行的主权，愿你的旨意实现，伫地上亲像伫天顶。求你今仔日赐阮需要的食物，求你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嘛有赦免辜负阮的人。求你毋通互阮陷落担当袂起的试探，求阮脱离迄个邪恶者。我用和合本再读一遍。所以我们要这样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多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陷入试探，救我们脱离那恶者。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门。这时，咱来请青少年来学乐，要学乐的诗歌是祷告的力量。
感谢青少年真好的歌声，愿一切歌声诚做芳芳的祭，得到上帝面前，得到主的欢喜甲感悦。这是咱请林耀新牧师来讲道。咱真感谢咱青少年团体来带咱来敬拜上帝。伫今仔日伊所唱的诗歌内面讲到迄个祈祷的快乐，用祈祷来拨落迄个救恩的种子，用目屎来安尼浇灌心灵的即个深处。我毋知影，亲像咱今仔日咱所领受的即个经文内面，都是主的祈祷文。咱对主的祈祷文敢有珍惜？佮迄个识对你敢有啥物款的关系？如果即个祈祷文只不过是甲咱安尼读过去，咱安尼真熟悉，安尼来读过去。尤其咱今仔日的经文是用新翻译即个华语和本2010年版，甲着现代台语，伊的迄个翻译顶面小可有做一寡的改变。如果咱的今仔日所读的即个经文，咱心内伫遐讲，安奈甲我读的无共款？安尼咱有可能咱的信仰只是甲伫遐对白，亲像即马伫咧咱外面侪侪，尤其咱伫咧农历7月，有侪侪人伫遐心内有侪侪惊吓，伫遐咧对拜，惊讲若拜了无够，有拜有保庇，无拜会出代志。如果今仔日咱的信仰嘛是共款，对伫即个经文，咱只有干那伫遐对伫即个经文，咱干那背起来，但是无落实伫咱的生活内面，犹原是共款。就甲亲像伫咧咱今仔日头仔青少年因所献的是祈祷的快乐共款。即个经文敢有带来咱的快乐？咱的祈祷敢有真正达到伫主的宝座？咱需要好好来去亲像，也求主帮助咱，互咱会通安尼透过今仔日青少年所献的诗歌，搁一摆帮助咱会通专心一意来搁一摆来反省咱的信仰。咱只是咱当心来祈祷。是阮的主，阮感谢你。伫你生的主你搁一摆调一阮来到伫主你的面前。主啊，阮搁一摆恳求主圣神来运行伫你的会中。主啊，你大声来圣神来充满伫阮每一个人，互阮会通对主你的话来点开阮的心，凝记主你的话，搁深刻来将这个话刻掉伫阮的心内，搁行出来。互阮毋是干那知，乃是阮真正会通落实来活出主你爱阮活出的款式。互你对阮所教示的话，会通成做阮的性命甲快乐。也求主圣神不断来帮助阮、启示阮、引导阮，会通来学习主耶稣的款式，会通顺服伫主你的话语，搁照安尼来行。愿咱的恳求祈祷，靠着所基督圣名，阿门。咱前几工拄好是迄个前天前天是农历7月15中元节。伫咧即个节日内面会通讲是安尼，侪人安尼心真惊，因咧惊啥物货？因尤其是当因伫遐咧祭拜遮个好兄弟的时阵，因若看见讲别人所拜的，甲我所拜的，我若亲像有啥欠缺，人若是拜了较澎湃，伊心内会有侪的惊吓。讲打即声安尼，我拜了，若像若较无够的时阵，安尼要安怎？伊安怎？惊讲这叫做祭拜祭保庇，若无拜会出代志。惊讲我若传了无够，传了无潮，安尼
好兄弟会来找。面对安尼迄个境况，我毋知影讲，咱伫咧看见咱的厝边头尾，因伫遐咧拜因的伫遐咧拜遐好兄弟的时阵，咱安怎来看待？因敢真正是迷信嘛？咱会通讲，这是因真实的经历。因为安怎？因为因无熟悉上帝，因无认捌这个真神上帝。直到因互撒旦来欺骗，因期待因若期待因会家己会用亲像迄落安尼上帝共款。因伫凡事的顶面会通用着家己来做标准，伊要做家己的上帝，却发现家己想要迄落安尼自主，但是咧，却又搁发现伊家己无上帝的样相甲性情，毋但伫上帝面前徛袂牢，搁伫遮个所谓的遮个孤魂野鬼、遮个好兄弟的面前，也互因感觉着惊。但是当人若邀请耶稣来到踮咱的心内的时阵，也就是弃权，互耶稣伫咱的性命内面来伫遐掌权做王的时阵，咱就无搁再是咱家己本身，乃是耶稣伫咱的内面活的。咱就要恢复迄个上帝原本迄个所创造迄个样相，甲伊迄个阳光的迄个款式，咱就无任何的惊吓，乃是魔鬼伊要来惊咱。所以咱需要是过着一个看无家己的迄款生活，无有家己的生活。当咱一无有家己，咱迄个主的灵才有法度来踮伫咱的心内。是安怎咧讲？因为主耶稣，咱的主，伊是一个圣洁、有公义、阁有怜悯的主。伊既然是一个圣洁的主，如果咱的心内充满咱家己，甚至咱毋是充满咱家己，是充满别人，也是所有的人事物等等遮的时阵，安尼咱的心就无圣洁。安尼，即个圣洁的主要怎样踮伫咱的内面？所以，只有当咱无有家己的时阵，咱才有法度恢复迄个上帝所创造咱的迄款安尼原底本底是满有上帝的样相，佮有迄个上帝的性情踮伫咱的内面。主的灵才有法度踮伫咱的心内。耶稣伊迄个咱的规个迄个生活焦点，才有法度完全来对咱家己本身来转移伫咱的主的顶面。这是咱伫进前几遍咱的所分享内面所讲到的，所以咱会通发现，就是即个无有家己是咱的生活的目标、甲生活的方式，以及生活的重心的规个的转移。可见，迄个无有家己是咱每一天，甲咱每一天的生活是安尼，咱讲息息相关。也是伫咧咱每一日的即个选择内面，搁一摆来，互咱去体验着主甲咱同在的一个真要紧的机会。所以咱会通安尼将即个咱讲叫无己，会通下一个定义，也就是讲，咱会通伫咧咱的实践的中间来成做一个咱的衡量的一个标准，就是放下咱家己的即个主权，互耶稣伫咱的生命内面来掌权。伫每一届的即个选择，甲伫迄个决定的内面，咱拢会通用即个来成做咱来去判断，咱是到底是看无家己，还是咱掠主做咱的生命内面的迄个这位主，伊是咱掌管咱的主。咱个人的生活，甲着咱甲人的即个相处，咱的家庭，以及伫咱教会内面的服侍中，咱将有有迄个安尼无有家己的迄款安尼的生活。咱是要互咱家己的意念来做咱的主，是要互耶稣来做咱的主，互咱的情绪来做咱的主，是要互耶稣来做主。咱要互咱家己个人的迄款的经验来做主，是要互耶稣来做主。假设咧约翰伊的侍奉，就是一个无有家己的迄款安尼的侍奉。
伊所看重的，毋是伊家己侍奉的迄个果效，甚至伊家己的迄个知名度，乃是要宣传耶稣的服侍，互人会通搁较来认捌主耶稣，相信耶稣。伊特别，伊伫咧当耶稣伊拄仔出来咧服侍的时阵，伊怎样来回应伊的门徒对伊所讲的？伊讲，伊的确兴旺，我的确衰微。伫迄中间，伊伫遐来反映伊迄款伊无有家己的迄款安尼的性命，无有因为耶稣的出现，伊感觉讲对伊家己产生了威胁。反正伊将这门徒，伊伫遐来介绍，互门徒，将耶稣介绍互门徒，互门徒伊的门徒引导伫耶稣迄个所在。这就是一个无有家己的一个体现。照着伊的家己的迄款安尼，无有家己上帝伫咧伊的迄个心上的迄个托付，才会通来得到完成。这也就是安怎伊讲伊诚做迄个上帝的主耶稣的迄个先锋，是先锋，毋是将人引导伫伊的头前，是先锋将人引导伫主耶稣的面前，这才是先锋。所以，咱会通看见伊迄款安尼的诚做一个迄个耶稣伊的侍奉的一个预备者。共款，当咱若会通安尼无有家己的时阵，上帝伊就点伫咱个人、咱的家庭，以及伫咱的服侍内面，以及侪侪遮个层面的顶面伊的旨意才会通得到达成。亲像主耶稣伊伫遐教导伊的门徒的祈祷安怎讲？伊讲：愿你实行主权，愿你的旨意实现，伫地上亲像伫天顶。咱咧背，咱拢安怎讲？愿你旨意得成，对无？伫地里亲像伫天里。咱伫咧现代台语，伊讲愿你实行主权，就是互上帝主权。临到伫咱的中间，伊的旨意会通伫咱所做的每一项代志顶面来得到实现，互咱亲像包括伫咱的教会内面，伫教会内面会通亲像伫天顶，敢毋是？这就是主伊所教导伊的门徒，嘛是安尼咧教导咱，所以。伊伫咧即个所在，其中伊特别提起着即个上帝国度临到的即件代志。咱踮伫即个末世、即个世代时，咱应该搁较注意着为着上帝国度的临到，咱伫遐不断在伫遐来祈祷。咱也知影，迄个主的国比进前以早搁较近啦。咱知影上帝伊安尼对。头一直到尾，伊设立伊的国度是要互万项物伫咧拢安尼讲，服伫迄个降服伫咧伊的骹下。但是魔鬼伊不断伫遐安尼做的迫害，伫遐来抵挡上帝。因安尼伊伫遐引诱侪人伫遐来反抗上帝。伫遐无愿意来服从即个上帝的即个权柄，佮引诱伊的选民、上帝的选民来安尼讲厌弃弃杀上帝来做伊的王。但是上帝伫咧每一个时代，伊有缘为着伊家己留落侪伊忠心的伫为着伊来忠心，为着伊的国伫遐努力的侪咱讲的叫做渔民不是愚笨的愚，是剩余的余。亲像亲像阿伯拉罕、摩西、以利亚、但以理等等遮个，因伫咧逐世代，因伫遐继续伫遐来忠心，伫遐来服侍主，来安尼诚做一个得胜者。就较亲像伫咧即个路加福音的第19章内面，安尼耶稣设一个譬如，伊讲起着有一个即个贵族，安尼伊要去到伫远的所在。要去安尼，咱讲得到王位，要去德国，不是那个得着，要得着他的王位。但是伊的本国的人却怨恨伊伫遐安尼找使者对伫咧后面，
创啥物？伊伫遐来，人讲我无愿意即个人做阮的王。即个贵族就伫咧安尼，迄个比喻是啥物人？即个贵族伊所比喻拄好，主要所伊的比喻内面，即个贵族拄好就是咧比喻伊家己。伊今仔日伫咧即个天顶，伫咧无久，伊要来得着国，伊要转来，伊要搁一届临，伊的国要临到伫咱的中间。但是地上的人受到魔鬼的罪的即个迷惑，无爱伊做王。咱看咱今仔日咱即马即个世代，遮个遮个国家，因伫迄中间伫遐来争闹，万民伫遐咧安尼计无空的事。遮个世上的君王，同齐伫遐咧抵挡上帝的受我有。咱属伫咧上帝的人，伫咧即个世代，咱着怎样来做？即个世代的人，既然无爱主做王，咱却时常咱伫遐安尼不断伫遐祈祷讲爱，咱期待表示要爱互主来做咱的王，所以咱着应该时常伫遐来祈祷，讲安那，讲愿你实行你的主权，愿你的旨意实行。伫地上，亲像伫天顶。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咱会通看见讲，咱每一摆安尼一遍搁一遍安尼祈祷，哪亲像无啥物影响。其实每一届的迄个祈祷，拢有伊的价值。搁迄个祈祷内面是满满的即个快乐，亲像。一个国家有一个真安尼讲，安尼真贤明的即个领袖。但是咧，伫咧伊的国内面，因为安尼意见不合，产生侪即个安尼侪的即个分裂。甚至当时即个反对派即个领袖大胆安尼将即个领袖来甲伊劫走。将领袖扣押起来做人质，来伫遐来通电全国，讲望即个安尼国派的人会通来回应，共同来推翻即个领袖伊的即个政权。加在因为当初时即个国派的即个领袖，因安尼深知深明大义，就伫咧中间，因伫遐安尼知影讲，这关系到国家的前途。就伫遐来安尼通电，表示反对背叛，伫遐来拥护因的领袖。全国因为即个反对的声音，安尼反对即个背叛的即个声音，安尼那亲像世共款，咱讲如雪片纷飞共款，就即个原地本地即个反对的即个领袖甚至甲即个领袖，因的领袖甲伊劫去。因知影讲，因所做的即单代志失败了。可见，咱若用安尼来去想象的时阵，当咱若是安尼，迄个表达咱对迄个咱所信的，是讲咱的领袖的迄款的拥护的时阵，迄个伊就产生一个大的快乐。所以，咱做伫咧即个上帝百姓的顶，即个伫咧踮伫咧即个地上，咱嘛应该时常透过着咱的祈祷，咱伫迄个中间讲，愿你的国临到。咱不管伫遐一直伫遐安尼伫遐咧祈祷，伫遐安尼咧宣告的时阵，迄个快乐就产生。只有当咱安尼无家己，就愿意来放下咱家己的主权，来互耶稣来掌权。上帝国才有法度来临到伫咱的中间，上帝的旨意才会通得到来成全。毋那是甲个人的善面，即个无家己，应该爱安尼广看到伫迄个群体，包括教会，甚至是规个上帝国度下面有一寡会通互咱来成做咱的反省的所在。咱减有保有家己，但是咱要问的是，
到底是什么人咧带领？谁带领？是什么人带领以色列人出埃及？啊，摩西。哦，有个人讲摩西，但是咱到搁什么人带以色列人进迦南地？哦，有人讲约书亚，这拢是咱一般正常标准，咱会安尼回答。摩西带领以色列人出埃及，约书亚带领以色列人进入迦南地。但是如果你若去问摩西是约书亚这个当事者，问同款的问题的时阵，我相信摩西甲约书亚伊会回答讲，是上帝带领以色列人出埃及，进入迦南地。伫咧遇到即个法老伫遐来挑战，来安尼带出以色列人进前，摩西伫咧何烈山。啊，是讲西奈山底下来遇到上帝，伊有一个真重要的经历。这是咧什么款的经历？伊伫咧这个山顶的时阵，上帝摩西底下来保证，上帝的确甲伊同在，佮照着摩西伊的手内面，迄个伊手中的迄个管，要互伊伫迄个中间来行生涯。互摩西伊确实上帝的确为着伊来负责，来接落伊所要接到。所有一切挑战，所以当伊落山了，摩西伊迄支原地本地迄个饲养的迄支牧羊人的迄个杖，就成做上帝的管。每一摆当摩西面对难关的时阵，伊就会举起伊手中的迄个管，伊伫迄个中间伫遐来安尼一遍搁一遍，伊伫遐来举着上帝的管。所以一遍搁一遍，上帝伊真信实伫遐来带领着摩西来度过侪遮个难关。所以伫摩西的眼中，是上帝带领以色列人出埃及，并毋是伊家己啊。因为摩西伊家己无能力，伊有法度去做行遮个生涯，搁带领以色列人出埃及嘛。约书亚嘛同款的类似的经验，当伊安尼伫咧带领着以色列人伫遐来拍迄个第一遍的即个迄个仗的时阵，上帝约书亚伫遐来伊显现，互伊知影讲，以色列军队以色列军队元帅毋是伊，乃是耶和华上帝。伊照着每一届每一场的即个战争来伫遐来得胜，迄个征战。拢是上帝互约书亚做即个迄个咱讲作战的迄个策略，也是计划。所以伊伫咧中间，咱会通看见的是，为什么？OK， 上帝对约书亚伫遐讲无得惊，毋通听，毋通论，因为伊。是上帝为伊征战，是上帝为以色列百姓征战，毋是约书亚本身咧征战。所以约书亚伫咧约书亚伊的眼中，真正带领以色列人征战的人，毋是伊家己啊，乃是上帝。因即两位因拢体会了迄款的无家己的迄款放下家己的主权，互上帝伫遐来带领以色列人伫遐出埃及，进入迦南地等等遮的。安尼，伫咱的即个群体、咱的教会内面，到底是啥物人咧带领咱的教会？重点毋是倒一个人，毋是倒一个牧师，嘛毋是倒一个长老、倒一个执事，乃是上帝所拣选的人，伫咧迄个拣选的时间，伊起来带领。就亲像出埃及的时阵，上帝使用摩西就进入伫咧到伫迦南地的迄个时期，伊伫遐怎样使用约书亚？重点毋是倒一个人来带领，乃是伫咧迄中间，即个带领的人愿意互主来伫遐来掌权，从上帝伫遐来带领，就因
要看见迄个上帝伊怎样做工伫咧因的中间，伫遐看见上帝作为，也就会通互因的信心来得到建立。第二，咱需要去问的问题是：安尼，什么人建立？是什么人建立教会？咱常常会认为讲，咱要建立咱家己的教会。所以，咱就安尼真无用，伫遐咧建立教会，为着要互更较侪人来认捌教会。所以，咱会安尼讲，我们要建立我们的教会，这就是家己做上帝。安尼的教会是一个巴别塔的教会，也就是一个属世的教会，为着是要来互人来认捌咱的名。现在你会回答？安尼，咱要来建立耶稣的教会。若是安尼的时阵，咱又搁要来发现，就是建立教会是一件真辛苦的代志。因为啊，踏伫咧咱的身躯顶，但是咧，迄个建立教会是啥物人的工作？毋是咱的工作，是耶稣的工作。所以，咱爱建立耶稣的教会，是代替上帝。是要用着咱家己的方式，伫迄个中间来伫遐来建立教会。安尼的教会，有原是一个世俗的教会，是充满了侪人的作为。安尼兼咱要来互耶稣来建立咱的教会嘛？咱为着教会祈祷，是要爱耶稣来建立咱的教会，互咱的教会伫迄个中间来出名吗？耶稣要来建立咱的教会，是利用上帝爱耶稣来成就咱的工作，互人来认捌咱家己。安尼的教会是王国的教会，是建立家己的势力，甲着家己的王国。所以咱也有缘会通看见着，一个这个世代有偌尼啊侪遮个教会，成做一个教会的王国，毋是耶稣的王国。那咱看到的是耶稣要建立耶稣的教会，迄个家己就无去，迄个家己就无去，这就是一个无家己的教会。安尼的事奉就是咧服侍上帝，互耶稣借着咱来完成上帝的心意。所以耶稣伊甲伊的门徒彼得伊安怎讲？伊伫迄中间讲：我要将我的教，我要。将讲安那，讲你是彼得是石盘，我要伫即个石盘顶起造我的教会。阴府死亡的权势都袂赢过伊。所以伫咧即个所在，毋是咱伫迄个中间，咱来建立教会，也毋是要来建立咱的教会，乃是要互耶稣来建立伊家己的教会，耶稣的教会。什么人建立教会？这四个问题，这个问题的四个答案内面，只有我们咱这个事是迄个只有家己，无有咱这个事，才是迄个无家己。咱伫咧这个服侍内面，咱爱时常伫遐来反省咱家己，咱的动机也好，咱的心态也好。只有无有家己迄款安尼服侍，才会通互咱只有安尼独为着咱的主耶稣。所以咱检测，咱要安尼，咱的检测会安尼问讲：安尼迄个无有家己检有法度来达成嘛？检测咱咱会认为讲即个无有家己是一种的理想，是一个咱讲遥不可及的口号。但是圣经内面却有真侪咱的模范或者的见证者，亲像咱进前咱提起着，不管是摩西也好，约书亚也好，因拢活伫咧迄个无有家己的迄款安尼的生命。迄个无有家己，毋是干那圣经内面即几个人因做干安尼那尔，因乃是咱每一个基督徒咱的真要紧的目标。无有家己。毋是因为咱的努力，咱才有法度来达成。这乃是耶稣基督伊的恩典。
借着耶稣的死，伊解决了迄个罪的迄个问题。伊伫迄个中间，咱的迄个罪，甲着咱的迄个罪性，互咱无搁互迄个罪来甲咱辖制，甲咱来捆绑。借着耶稣伊的迄个果啊，伊赐了伊的性命互咱，安尼咱伊迄个性命就是迄个无家己的性命，互咱会通活出一个无家己的迄个生活。只有互咱有了迄个耶稣迄款安尼性命，咱才有法度去活出一个无搁再是我，乃是耶稣迄款安尼一个选择权，才会通过着一个无家己的生活。所以咱会通想象讲，既然迄个无家己是耶稣的恩典，安尼咱每一个信徒，咱会通活出一个无家己的性命。安尼，咱应该爱怎样才会通来活出迄个无家己？耶稣互咱一个道路。伊讲安那，就是看无家己。伊伫迄个中间，耶稣伊也家己亲自安尼来行。耶稣伊对军队伊的人安怎讲？伊讲，若有人要军队我，就完全否定伊家己啊，举家己的十字架来对我。华语说：“若有人要跟从我，就当舍己，背起自己的十字架来跟从我。”所以，迄个无家己否定家己，毋是讲否定咱即个人，乃是咱看无咱家己，咱举家己的十字架来跟对耶稣。迄个十字架是主耶稣伊互咱的十字架，毋是咱家己定的十字架，咱家己的迄款安尼自以为认为的迄个十字架，乃是上帝伊交代咱的十字架。我毋知影咱捌看过一个韩国的漫画，上帝交代互每一个人拢一支十字架来伫遐来行。伫咧伫遐行的时阵，有人就安尼真顺服伫遐举着伊家己的十字架来往进前行。但是有人却认为讲即支十字架伤重。所以就用锯啊，将后尾节甲伊锯掉一寡。行的讲主啊，油丸还阁真重呢，无会晓阁锯一寡无？阁甲锯互长，阁甲锯互阁较短。当去到一个山坎的时阵，迄个过那个山崖的时阵，其他的人举着伊迄支十字架，拄好甲跪伫咧迄个山崖面顶，伊就安尼甲行过去。只有即个锯掉伊的十字架的人。伊掠过讲，伊会通安尼真轻巧的人，伊伫遐无在了过，伊伫遐来啼哭，讲主啊，打救咧！主耶稣阁互伊一支新的十字架，重新举伊的十字架。所以咱到底是要举咱家己的十字架，是举家己的，还是主互咱的十字架？迄个看无家己是跟对耶稣的第一步。主耶稣伊家己讲，若有人要跟对我，就要完全否定家己。这也就是只有当咱安尼完全来看无家己的时阵，咱才有法度效法主耶稣同款，背起咱的十字架，伫咧咱的生活内面来发现。只要咱若发现咱家己安尼，还阁有迄个家己的迄款的成分，咱就爱开始去选择迄个看无家己。选择迄个看无家己、迄个无家己的性命，就会安尼慢慢啊来得到培养，自然慢慢啊，咱就会活出迄款无家己的迄个性命。迄个无家己就成做咱性命、咱的文化，甚至是咱的家庭的家教的一部分。当咱安尼不断安尼活出来时阵，咱的时势嘛对咧学，敢毋是？这样就是安怎？我最近一个咱的。迄个每一工下早，我伫咧 YouTube 面顶伫遐咧，甲大家人正兄弟伫遐咧分享，着咱的即个每日的即个读经。我一直伫遐不断伫遐提醒，透过读圣经，也互我侪激励。咱需要的是啥？咱伫咧，尤其是最近的即几段的经文内面，拢讲起一件代志，就是对旧约一直到新约。咱会通看见以色列人因怎样伫迄个中间，摩西也好，一直到新约，去用顶石头的司提反，因拢做一件代志，
司提反伊伫咧要互钉死是个钉死石头，互石头钉死进前，因干那一直伫遐不断伫遐咧做一件代志，就是叙述上帝的恩典，叙述上帝的作为，也就是讲。 不管是摩西也好，约书亚也好，也是所有历代先知、所有的士师，拢讲一件代志，就是一直不断伫遐来讲起着上帝作为。当因伫遐讲起着上帝作为的时阵，因的囝儿世世都伫迄中间伫遐来学习，因就经历上帝作为啊。 但是当这个以色列百姓因开始袂记咧上帝恩典的时阵，因开始无讲的时阵，发生啥物代志？这个因的子孙就无认捌上帝，就因渐渐开始袂记咧上帝，袂记咧上帝救恩，上帝就将因交伫因的对敌的手。 当上帝将因交伫对着手的时阵，因才伫遐来受苦，才来想起着阮的祖先因过去是怎样，因才开始佫将迄个律法册佫变出来，佫重新来读，佫开始重新来讲。因是安尼咧经过。今仔日咱减嘛要共款安尼嘛，啊是咱对即摆咱开始，咱就会通逐工。 伫遐来讲起着上帝伫咱的生命内面的迄个作为，是安怎遐尔啊重要？咱会感觉讲上帝哪会遐无聊，只干着爱讲着伊家己的作为。但是爱咱讲这个时阵，毋是为着上帝本身，乃是要为着咱好。是安怎讲？因为当咱伫遐不断伫遐来讲起着上帝作为的时阵，伫遐来讲起上帝伊怎样做起伊。 安那带领咱去跨越咱生命当中的那些艰难的、迄个困苦的代志的时阵，会记你一点，圣经怎样讲？讲上帝是用着以色列的儿女做宝座，敢毋是？上帝是用以色列的宝座做，以色列的赞美为宝座。 所以，当咱伫遐不断伫遐来讲起着上帝作为，咱伫遐来学了上帝的时阵， 你就要看见上帝伊设立宝座伫你的心内。当上帝伊设立伊的宝座伫咱的中间的时阵，咱要惊什么？因为上帝伊踮伫咱的中间，就连魔鬼都惊咱啦。这才是真正基督徒，这也就是安怎咱有法度伫咱看见咱的这四面，咱做这的乡亲，因伫迄个中间伫遐来拜。 伫遐咧拜，不管是拜神明、拜好兄弟，因伫遐拜到要惊到要害去，因安尼惊讲，若倒位拜了无着，会出代志。但是因为咱有咱的上帝通靠，咱伫遐不断伫遐来讲起上帝作为的时阵，上帝伊设立伊的宝座伫咱的中间，咱就无有任何的惊吓。搁咱不断伫遐来讲的时阵，咱的囝儿世世，伊嘛伫迄个中间伫遐来学习。 伊伫迄中间会通看见讲啊，原来我今仔日所经历，这是上帝作为。咱伫遐不断来教咱的世世，伫遐来指出讲，这就是上帝作为的时阵，伊伫迄中间来伫遐经历，过来咧，伊家己就开始经历上帝怎样带领伊，伊才有法度坚心倚靠这个主，这个上帝。啊无，当咱若拢伫遐无讲的时阵，咱伫遐。 拢无搁一摆来讲起上帝伫咱的生命内面所做的时阵，结果就是啥？就是犹原咱的囝儿世世，就一代不如一代。这也就是安怎咱会讲起讲一代兴二代明，三代无无明，四代无使你笑我无用，五代神明满处经。这就是安尼来，因为无讲，无愿意去讲起上帝作为。 当咱伫遐不断伫遐讲起的时阵，上帝伊就为咱来设立伊的宝座伫咱的中间，佫毋那安尼，佫伊为咱来伫迄中间来为咱来做迄落征战。我真爱讲起着即个历代志下20章的即个经文，咱若有机会，咱转去看历代志下第20章，上帝怎样做奇妙的代志？伊伫迄中间，约沙法王。 伊面对着三国的联军，结果伊伫遐来祈求上帝，上帝找先知来对伊讲：你准备好你家己，
搁过来咧，伊准备好家己了，伊伫遐将伊家己的阵势摆出来，伊干那安尼无偌济的兵丁，伊差不多1万人左右。但是是三国联军，甲伊规个团围住。约沙法王伊伫遐祈求上帝，上帝就予伊有智慧，伊就将伊的军队摆阵摆好了，伊敢若做一件代志，就是派唱诗歌的踮伫即个迄落咱讲军队的前面，伊伫咧军队的前面做啥物代志？伫遐开始学了上帝，伫遐来赞美上帝，上帝就找天军天使来进入即个三国联军，互即个希尔山，也就是以东人，吼，甲即个摩押，甲着阿门两国，吼，即两国迄个亚门跟即个迄个，他讲倒一国去啊？迄落吼，因两国来攻打即个希尔山人，吼，就是以东。伊伫咧中间，安尼伫遐两国，因以色列人因有做啥代志哦？干那伫遐徛咧，伫遐看因即两国伫遐拍一国，甲以东希尔山消灭了，另外搁过来摩押甲即个阿门两国开始相杀，杀甲一兵不剩。约沙法王干那请伊的军队用3天的时间收所有即个伫咧战场所有遮的资源全部收回来。以色列人做啥物货？无，因只有干那伫遐祈祷，伫遐来学了上帝，上帝为因做奇妙的事。今仔日伫咧咱的生命内面，犹原共款，咱常常会感觉讲咱家己的迄个家己，咱亲像真歹对付。咱安尼伫迄个中间，咱嘛感觉讲要来迄个咱讲定死老我真困难。但是咧，保罗伊安怎讲？伊讲攻克己身，叫身服我。我克制己身，叫他完全顺服。大意讲啦，讲我严格操练家己的身躯，到会当完全控制。安尼来讲，到底咱要安怎来去攻克己身啊？咱要安怎来将迄个老我来钉伫咧十字架顶？保罗伫咧加拉太书内面讲，安怎讲？讲凡属耶稣基督的人是已经把肉体和肉体的邪情私欲同钉在十字架上。选择迄个，咱需要做出一个正确的选择，将迄个老我钉伫十字架顶，安尼咱就要选择迄个看无家己啊，弃杀咱家己，也就是讲弃权，互上帝来掌权，互主伫咧咱的生命内面掌权，互耶稣伫咱的生命内面来掌权作王。耶稣为着咱咱家己咱家己已经钉死伫咧十字架顶啊，咱只有倚靠着耶稣的恩典。来坚持选择迄个看无家己，咱才有法度去赢过咱家己本身。所以求主帮助咱，会通咱透过咱今仔日所领受的，咱搁一届会用好好来去亲像，安尼今仔日咱要怎样做？互咱会通伫咱的生命内面，咱搁过来，咱毋是一个软脚下的人生，咱是一个得胜的人生。无所有死的问题，咱好好来去默想，就是看无家己，就是放下咱家己的主权，互耶稣来伫遐掌权。伫咱的生活中，咱上会伫什么所在来放下咱的迄个主权？在什么在生活当中，我们最常需要在什么地方放下我们的主权？咱敢有做到？我想，尤其伫咱的华人的咱的这个环境，上重要就是啥？咱的民主，咱的名声，甚至是咱个人的利益。
咱需要放下咱的主权，互耶稣来伫咱的生命内面来掌权。第二个，咱要怎样来去安尼衡量？伫咱的群体内面，咱减有迄个看无家己。第一个问题是，啥物人带领？是啥物人带领咱即个群体、咱的家庭、咱的教会？到底咱的教会是啥物人来带领？第三，咱要怎样来看咱的即个群体？即个第二个问题，讲是啥物人建立？到底是啥物人建立咱即间教会？咱应该好好来去想。若是啥物人建立即间教会，就是应该是迄个人做主，敢毋是？所以求主帮助咱，互咱会通搁一摆重新来去思考，到底是啥物人建立教会。第四，既然每一个信徒拢会通活出迄个无有家己安尼迄款的生命，安尼咱应该爱怎样来活出一个迄个无有家己的迄个生活？伫咱的日常生活中，倒一件代志是咱上需要开始来学习即个无有家己？我相信咱每一个人，咱拢有咱家己个人的经验，也求主帮助咱，互咱会通搁一摆来透过咱今仔日所分享，搁一摆重新来去思考，互咱会通哪来咱学习主耶稣，伊迄款安尼看无家己，伊顺服天父的心意，伊欢喜来放下伊家己，甚至到一个程度，就是伊安尼放下伊家己的性命，受钉死伫咧十字架顶。就上帝提升伊到迄个极悬的位，就是伫上帝正顶。咱嘛期待咱真正咱会通活出迄款安尼的生命，互做咱的兄弟看见，佫会通来伫遐来学习。就咱要看见咱的教会，若有主，伊伫咱的中间，伫遐来设立伊的宝座，佫咱也每一个兄弟拢要经验到上帝怎样伫咱的生活内面。伫咱的每一个时刻，不管是你伫咧人际关系，伫咧你的工作顶面，伫咧你甲人甚至你甲你的安尼即个某囝，甲你的亲子的关系等等，拢要伫咧迄中间来掌权作用。就咱要活出一个无共款的迄款的生命，要成做咱的家庭的文化，咱个人的文化，互咱活出来。是通人看见咱，就那亲像看见基督同款。咱同心来祈祷，是阮的主，求主怜悯阮，阮原是软弱软者，至到阮时常爱看见阮家己。阮也伫咧面对着侪艰难的事的时阵，甚至伫咧阮的生命内面。阮感觉是真困难的事，不管是伫阮的心灵的顶面，主阮所拄着的这些事的时阵，求主帮助阮，互阮无搁再干那注心看伫咧这些艰难的事的顶面，乃是阮要搁较济来看见荣耀的主过去怎样带领阮来安尼跨越阮生命内面的每一个坎站。就阮要伫迄个中间来对主你来献上阮的懊恼甲称颂，互你的名伫阮的日常生活中不断伫遐阮来伫遐来讲起主你的荣光，甲主你的大能力，主你就设立你的宝座伫阮每一个人的生命内面，伫你的教会内面，互你的教会会通伫即个社区做好的工。互侪人看见主你怎样你的恩典来安尼探到伫即个社区，探到伫阮的国家，甚至到伫规个即个世界。求主帮助阮，互阮对阮开始效法主耶稣迄款安尼看无家己的迄款的生命，阮会通哪来哪改变，哪来哪亲像主。检测无法度一下完全亲像主，但是阮却有法度一步一步哪来哪亲像主。愿你圣神不断来带领引带阮，互阮会通安尼，互侪人因为阮所活出迄款的生命，
也来影响侪侪人的性命，来得到改变。愿安尼恳求祈祷，拢上个做出基督性命，阿免。这是咱要来圣餐礼，请咱来先来吟圣诗364首，食这饼，饮这杯。亲爱兄弟姊妹，请听主耶稣对见那归向伊的人所讲恩典的话。主讲：我就是换命的饼，就困我的人，决断袂枵；信我的人，永远袂喙焦。就困我的人，我决断袂弃使伊。愿主耶稣的恩典甲咱同啊伫地。所听兄弟姊妹，请恁注意来听主耶稣设立圣餐的话，就是照保罗所讲。因为我对主受夜捌传互恁的，就是主耶稣互人卖迄暝，有提饼祝谢来拜伊讲，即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食了后，也安尼捧杯讲，即个杯就是新约伫我的血设立的，既然啉的时，着行安尼来纪念我。因为恁逐摆食即个饼，啉即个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伊过来。当主耶稣互人卖迄暝，伊有提饼祝谢，所以咱藉伫伊的名，照伊的模样，大声咱来感谢上帝。主上帝，现在阮照你的命令摆设即个宴席，为着你，为着要纪念你永远的祭祀，阮谦卑求你找圣神来圣别阮，也圣别这个摆伫你面前的饼甲葡萄汁。愿阮，互阮接受这个对神有份伫你的身躯甲保护，对伫你恩典的帮赞，会通成做阮属灵的朋友，也会成长伫你的恩典中，通荣耀你的圣名。奉主耶稣的名祈祷，阿免。主耶稣讲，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主耶稣讲，这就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咱请长老来。
欢迎囡仔有领洗礼入教会的兄弟，虽然你无伫南阳教会洗礼，有缘欢迎你会通甲咱同齐来领受主的道。生产咱家己，主要所讲，这个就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为着恁着今日来纪念我。这个是基督的身躯，为着咱拍破的，咱着行安尼来纪念伊，咱三个来领受。食了后，安尼捧杯，主要所讲，这个杯是新约，伫我的血洗入的。既然啉的时，就行安尼来纪念我，请咱服侍会长老。所讲，这个杯是新约，伫我的血洗入的。既然啉的时，就行安尼来纪念我。所讲，这个杯是新约，伫我的血洗入的。既然啉的时，就行安尼来纪念我。请兄弟摕着的人会通安静来默祷，来反省咱家己。
这个杯是新约，伫耶稣基督会设立的，记若啉的时，就行安尼来纪念伊。咱三个来领受。恁逐摆食即个饼、啉即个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伊过来。愿主耶稣基督平安，甲恁伫地。咱三个来祈祷。阮全心感谢无所不能的上帝，因为对你极大的疼，互阮领受你的圣餐，做朋友，阮灵魂真活的食物。搁互阮明白你欢喜阮、疼惜阮，也知影阮真正是圣境奥妙的身躯的一体，就是受祝福忠实的信徒，也是你永远的国的后裔。我的主上帝，阮谦卑恳求你，当阮搁一摆奉献阮本身互你的时，求你欢喜接纳阮，率用慈悲帮助阮。互阮会继续即个圣洁的交通，对打以后会通荣光你。奉阮的主耶稣基督的名祈祷，阿门。这是咱要来请咱搁来吟圣诗364首。这时咱来施奉献。耶和华你是天地主宰，各有荣光、威严、能力甲德性。天若伫天顶地下，拢是你所创造。耶和华，国是你的，万物拢对你来。你予人智慧、快乐甲性命，想事拢出伫你的手。阮的上帝啊，但愿感谢你，学罗你极大的荣光。阮是虾米既然会安尼奉献？因为阮伫你的面前是出外人，是行脚的。阮伫世间的日子亲像影，
无通望长长之地。摇花阮的上帝，万意拢对你来，我欢喜将你所赐的献予你。阿门。请坐。这时，咱来感恩奉献。咱请李恩新甲尤佩仪执事。这是咱同心奉献，主欢喜甘心乐意的奉献。然后第一遍来到咱的中间，唔知影奉献的意义的人，请唔通奉献。天王阿爸，拜上帝，阮感谢你，感谢你，互阮伫这遮尔好的天气，互阮带着欢喜甲感谢的心来到你的面前，来敬拜俄罗你。感谢主，过阮一届伫圣礼殿，知影你用你破除你的身躯，留你的宝血来实现甲怜悯阮的罪。我安尼感谢你，我若奉献出你想叙述的淡薄来做教会圣经的内容，求你感纳。我呢祈祷奉献，拢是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请坐。这时，咱来读本周的金句。马太福音6章10节，来。愿你实行主权，愿你的旨意实现，伫地上亲像伫天顶。和合本预备来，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好，在迎新报告前面，是我有第一次来参加主日的。瑞雄的妹妹啊。好，我们暂停了妹妹。好，瑞雄的妹妹啊。好，我们请吴淑琴老师来介绍一下，好吗？好，我们再一次用鼓掌，好，欢迎他们一起来聚会。各有无？好，那林雅的爸爸哈。好，林雅的爸爸，
林雅知影送无？林雅都成人的太太了吼，才袂晚。哦，第一次来，好，我们鼓掌，好，欢迎你，啊，欢迎你甲阮同齐聚会吼。另外迄边两，哦，第一次来吼，欢迎。要不要自我介绍一下？不用自我介绍，那我们全部介绍，让你认识好吗？好，那我们会后再联谊一下哈。好，咱来看迎新的报告。今日是主日的合堂吼，礼拜中有圣餐，也是11奉献，请咱甘心奉献，回应上帝恩典。第2点，看卖会请佩瑜执事来做一个报告。第3点吼，主日学你8月18到19日星期4到5吼，上午9点到下午5点举办双语积木营。那8月20、272天举办英文亲子营。好，那还没报名的，尽快跟建民校长来询问来报名。好，然后第4点，下主日是教会的与社会奉献主日。礼拜中特别安排由本会的信爱成人团去参与一起服侍。好，第5下主日礼拜后召开主学的教研会议，请同工预备参加。那有关肢体带导还有注意事项，是后礼拜的书会甲奉献的报告会的报告请来规划。这是咱请佩瑜执事来做这报告。各位兄弟大家平安。好，咱看周报的第2点吼，就是讲我们现在有新增一个奉献的方式吼，我们今天奉献就是用现金奉献，那也有人的奉献是会用汇款方式的奉献。不过随着疫情的方式变换，我相信聚会敬拜的方式变得不一样，所以我们有新增的一个奉献的管道，就是上面看到的，大家应该都有用 LINE。那 LINE 里面其实有一个功能叫做 LINE Pay。那这个 LINE Pay 呢，我们帮忙看下一页就是我们新增的这个 LINE Pay 的奉献呢，它很方便，就是大家手机里面都有 LINE 的这个程式。那在这个程式里面有一个功能叫做 LINE Pay， 只要你们绑定，你们个人如果有信用卡，或者是你们有可以有签账功能的金融卡。好，那或者是你们有 LINE Pay 的 Money， 基本上有第一种就可以绑定的。那绑定之后呢，教会有一组 QR Code， 那有这一组 QR Code 的呢，我们就扫描这个 QR Code 以后，我们就可以选定说 ，OK， 我这一次奉献的金额要多少钱，我们就可以直接奉献给教会这边。我们再看下一张。好。不过 LINE Pay 有一个比较特别的，我们要用这个管道奉献呢，它会收取 2.31% 的这个手续费。也就是说，如果我今天奉献1000块给教会，那我会扣掉23.1块的手续费。所以到教会这边的时候，我们只会收到不到1000块的一个奉献。那我们这边还有举例，假设说会有今天奉献2000块。它就会收46.2块的一个手续费，好，这个是比较特别的地方。那我们要注意一下，如果要用 LINE Pay 奉献的话，这个手续费呢，必须要由会友自行来吸收。那我们再请跳下一页。好，在下一页的部分呢，就是举一个例子，假设我今天奉献1000块，那 LINE Pay 收了我21.3块。也就是教会这边实际收到的金额其实只有977块，好，这也是到时候我们在周报上面会登入的实际的奉献金额。但如果各位会友你们要实际就是周报上一定要显示你们奉献的金额是1000块的话，你们就要再把手续费的这个费用再加乘上去，这样扣掉2.31% 之后才会差不多是
1000块左右的这个金额，也就是我们会有你们自己看到右手边的这一个栏位。好，那这个是比较特别的一个方式。那请帮我看下一页。好，这个就是教会的 QR code。那后续我们也会在周报里面会有这个QR code 的分享。如果有需要的话，我们就是用LINE 扫描就可以做使用了。好，以上报告。谢谢佩宇执事的详细的报告。好，接下来我们来祝福的公祷。我们一起低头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求主帮助台湾的一切在位的政府官员的心，能够转向耶稣，投靠耶稣，以敬畏和喜乐的心来侍奉神。也求圣灵光照引导，能够审悟和受管教的心赐给立法委员及司法院的各级法官，使他们从一切敌对神、敌对真理的政策和法令中转回真道，在各项争执不休的重大议题上，求良善正直的主，按着公平引导政府走上合神心意的正路。我们在天上的父，当我们被笼罩在疫情、疾病、官司及生活而来的恐惧之中，求主教导我们转向仰望神，在祷告中帮助我们更看见更多神要我们在乎的关切的人事物，为着南洋教会在这世代中能成为传递平安福音的代祷者，在这个时期，让教会更能体会教会所存在的责任，不只是思考聚会的形式、牧养的形态的转变，而是更能体会社会环境中人们的需要，使人感到温暖。我们也为着台湾的经济活动来祷告。面对疫情及国际的情势，许多公司企业都采取相当的措施，而许多小型的公司或是商店也都面临支撑不住倒闭的危机，而许多非营利的组织更是受到运作的影响，募款也受到冲击。在这个阶段，非常需要有信心和从神而来的智慧，如何让影响降到最低。求主赐下智慧给经营者，并加添够用的恩典。亲爱的圣灵啊，我们欢迎你降临在这宜兰地区，行走在每一个大街小巷，充满在每一栋的建筑物、每一个家庭、每一间商家、每一个办公室、每一个工厂、每一个学校和每一间教室。我们现在靠着主，依赖主的大能大力，成了刚强的人。我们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现在穿在上帝所做的全副军装，能抵挡魔鬼的计，并且成就一切，能站立得住，而且站立得稳。用圣经的真理赐下我们有足够的能力，能面对仇敌及困难，保守我们的心诚实正直，与主有同一个心思，有同一个意念。谢谢主，谢谢主，听我们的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这时来上映圣诗388首，荣光归圣父上帝，请起立来吟全首。在
的天父上帝，我满心感谢你，借着你主你的信息，甲主你好意思，你带领阮今仔日的礼拜，也感动阮今仔日所献。愿你的神对即时即碟就开始来引带阮，互阮会通来弃权，来服主你伫阮的生命内面来掌权，互你的国会通早日临到伫你的国度愿即个地面亲像伫天里共款。愿你的神不断来带领阮、引带阮，也互阮虽然经验经历侪下遮风波，但是因为阮欢喜来将一切阳光、荷乐归伫你，就你设立你的宝座伫阮的中间，阮就会通看见主你怎样为你家己的百姓来征战，互阮成做一个得胜的基督徒，互侪人因为阮所活出迄款安尼的生命来平平得到主你的祝福，也将一切阳光归伫你。但愿平安的上帝家己互恁一真正胜，各愿恁的心甲魂以及身躯，伫咱的主耶稣基督过来时，拢得到保全无通嫌。吊恁的是信息，伊也要正义。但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疼痛、圣神的相通，甲恁众人三个伫地，对即时伫到世间的落尾。阿免。